闺女高3，儿子高1，高考倒计时46天，陪读妈妈没起来，爸爸做饭，看看今天吃点啥。配料，继续配料。一人2个红豆餐包，苹果干一人2包，苹果吐司一人1个，牛肉饼干一人2，麻酱面筋一人1个，这个肉干当的那个小肉干一人1个，小吐司一人2个，爆果好长时间没拿过了吧，一人1个，鸭胗一人1个，最后再来个超大个的大鸭脖一人1根，这你1个不辣的，这1个辣的。好嘞，转一吧，关灯睡觉，拜拜。起来了，起来做饭了。这还没起来了，还是我起来吧。大家早上好，今天早上还是我来做饭吧，没喊起来。做个麻辣烫，弄个钓鱼勺，再上个丸子，这得省事。先来酱个牛肉丸，一锅都煎了吧，上面搁它的，盖个小花刀，起锅烧油，添点油，这个牛肉丸都给它放里头，平铺开，给它少加点水，盖盖一焖，再用空气炸锅给它炸一个钓鱼勺，这几个钓鱼勺啊，给它搁到这个空气炸锅里边，放下了吧，放下。上面喷点油，调着160度10分钟。再来看我这个牛肉味怎么样了？哎，都开出了。我给它放上锅，翻个面儿。接着来煮个麻辣烫，这个麻辣烫这个比较省事，按照步骤一步来就可以了。给它打开，这个面给它搓开，用这个凉水给它泡一下子。1包怕不够吃，来2包吧。凉水下入面，好嘞，水开3分钟，捞出备用。这边这10分钟也好了，再给它翻个面儿，哎，再来5分钟。哎，水开烧温后，放入这个粉料包，说了是都放里。好嘞，2包粉料包都放里了，麻辣烫底料包这个也都放里头。哎，拿筷子给它搅拌均。好嘞，下入这个面，再来把这个干菜包给它放里头。先煮着吧，到点了，先把碗喊起来去。老妮儿起床了，早上好。你好。饿掉了，快起床这是，到点了，快去。今天给你煮的麻辣烫，让你老婆吃了。起床。这2个料包根据个人口味放就行了，麻酱包放里头，这个醋包给它放里头，麻油包放1包吧，这个辣椒油包就不给它放了。最后出锅层，再来点小青菜。这边这个牛肉丸也煎好了，哈哈。我说这总感觉少点啥，这个蔬菜包没放，放里头。好嘞，再煮1分钟，再给我忙活嘞。这一锅麻辣烫小盆里也放不下，再搁砂锅里吧。好嘞，这钓鱼勺也好了吧？哎，时间还够用，洗点蓝莓。哎，这2天跟蓝莓干上了。来自800盘的高中生早餐好喽，吃饭啦！看你吃，不管了，我吃。这蓝莓不得先吃了吧？我给你们装起来啊，到学校里吃的，这新鲜大蓝莓。切1半，哎，吃的这个带劲，赶紧吃啊！拜拜，拜拜。2个娃娃送走了，回去补一觉，一会儿起来接着做饭。哎呀，10点了，你咋没喊我？哟，你醒了没啊？我看你飞那响，我都没舍得喊你。还走了是吧？都10点了，这不走啥呀？好，你慢慢起，我给你做饭去。饿了，饿醒了。哎呀，我早就差不多了，我给你做饭去。好嘞，抓紧时间热饭，这个早晨剩的剩饭，这是我们的早午餐。对呀，你好，我的乖乖，笑来了，你好，到底了。
自己会你过来接他一下。要哦，上来了，上来了。自己会锻炼腕儿的，懂啥？还有一颗镜子照镜子去了。哎呀，享受的很呀！来，自理他吧。吃饱？吃饭的，吃饭的。这是给两孩吃的啥？麻辣烫。啊？麻辣烫。这2份真不错，他俩吃了那些，还剩那些。李开龙的麻辣烫。都泡了2份，我怕1份不够吃。我家里没有啥食材了。以后还挺丰盛的，荤素搭配的。我起来我也茫然，我直播做啥了？扒了有2碗饭，我拿过来给他炸了，省事啊。还有俺你好久不吃的牛肉丸是吧？对，都是现成的，很下饭是吧？那行就是量忒大了。其实咱俩煮1包都行，你再加上那个生菜。这问题不还有咱打战场呢吗？这辛苦了辛苦了啊！这就倒里边。还吃饭不？吃的嘞，吃的嘞。荤素搭配，好的很呀。好吃好吃。牛肉丸有老多天没吃了是吧？你煎的还是烤的？煎的。哦，俺你喜欢吃煎的。我煎了1包。煎了1包。我这个问题还有你呢。哎呀，煎了1包。我这1包他吃不了，他吃不了这剩下这个咱还能吃的。吃。